大家收工，太棒了！来一个 Joker， 大平台。这次是中间有灯哎。对啊，这次有配灯。我每次看那个就好那个火柴棒哦，是大红色的。我这次比较帅。灯光秀。妈的，前几年的无聊死。我这次有灯光比较帅。哦。帅，又帅！不是说不花钱。我也要影片，我也要影片。哇！这好厉害！那灯光，那灯光，今年很好看。哦，今年的真不错。啊，前年是废物，好像场地有病。有加灯光好帅。是好帅哦。还有没有烟火？没有，不会吧？用完了，没有。哇！那边就张开嘴巴，那边这才有来值得看的价值。国精灵的家。已经两，是前几年的那个。哇，已经150。之前放了200多。之前哇。而且又有配合灯光，完事之后的空虚感。高层在一起，是旁白吗？中文膝盖的，双主修啊。他想留任。哦！这超厉害！哇靠！这姐在精准报数。哇！这一定大好评。连任哦！恭喜市长！绿色。不花钱变成这样，等这一天等很久了。连灯都是绿色的。那个违规停车的罚金都用在这。难怪。够吧？超久的，超久的。多久？200了吧？没有，250。4分多钟4分半不简单。